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点赞订阅小林财经啊，每天给大家带来最新鲜火爆好玩的中国经济的坏消息啊，出大事啦，海南三亚突然宣布无限期的暂停发放网约车的许可证，也就是从今天开始啊，小伙伴们想开个滴滴啊，混口饭吃的日子啊，那都是一去不复返呐。种种迹象表明，现在中国大陆啊，这个就业啊，还有这个经济啊，是差得难以想象啊。这个内卷呐，这个失业大潮啊，那只是刚刚开始呐。六月份、七月份，哎呀，还有1000多万的这个大军呢、加入战场，哎呦，是不得了啦。我们一起来瞧瞧这个最新的公告啊，里面提到很多数据，哎，保证吓尿大家，哎呦啊，真的是非常差。而且这是什么官方钦点的确定的差呀，不是我说的，都是交通运输部门说的，哎，来看看差到什么程度啊。首先是这个5月5号啊，海南三亚市交通运输管理局，哎，刚过完五一是吧，发布通知称，近年来啊，三亚市网约车平台和网约车数量快速增长，大家都来开滴滴啊，运力趋于饱和，哎呦，不得了了。按理来讲啊，你看那些发达国家，什么美国、加拿大、日本，那正愁着没有劳工呢。像这种基本的服务还有运营的工作，你比如什么美国卡车司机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大把大把这类型的博主，那没人干。那么要引进大疫情三年，你看日本每天要引进大量的这个来自东南亚、来自印度、来自中国的这个劳动力，他需要去满足这个社会的运转，他正愁没人做。你全世界没有出现过一个地方像中国这样高度老龄化，同时居然大家找不到工作。你看日本老龄化，人家是没人工作，缺人，大把的工作。中国一方面高度老龄化，一方面他竟然能够缺工作，这证明什么？证明这个经济真的太差，真的太差啊！违规经营现象突出啊！为了进一步维护网约车行业，都要出来维护了啊！再不搞不行了啊！里面它有数据啊，保证乘客和其他经营者合法权益，因为啊。他有很多这个，为什么网约车这一块要管理特别严格呢？他有之前发过很多国营的出租车，那它里面有一个国有企业的一个利润在里面啊，决定无限期的啊暂停受理网约车经营许可证的发放业务啊。根据通告，5月5日零时起啊，正式开始，那就是今天嘛啊，昨天晚上24点啊，暂停受理网约车啊这个发放啊。第二个，已经5月5日零时之前已经开具受理函的啊，请在5月31号之前尽快办理完手续啊，预期不再受理啊，也就是之前可能让你进门槛了啊，你赶紧办完啊，后面的这个5月31号之后不予受理啊。你看到这种态度了，相关业务的恢复时间，三亚市交通运输管理部门将按照网约车行业的运力规模进行评估，根据评估结果科学制定网约车运力发展规划啊，相关恢复时间另行通知，也就是无限期的停下去啊。根据里面报道啊，2022年6月份啊，三亚市有多少个发了执照的网约车呢？
709，这对于三亚是个什么概念呢？是个翻倍，疫情以来翻倍啊！你看，三亚交通管理部门啊，2020年10月啊，这也不是疫情以来了，疫情之后了。2020年10月份的时候，当时三亚市巡游出租车保有量2550辆，网约车平台公司网约车保有量5100辆。5100辆啊，所以这个加起来5100辆，你看到现在10000多辆，也就是疫情短短的这一年多的时间里面，三亚市的网约车暴增翻倍。网约车为什么翻倍？大家都进入市场，大家都来开外卖啊，大家都来开滴滴。这可不是那什么境外敌对势力黑呀，或者说什么什么，那就是官方的数据。确实，你说为什么突然间疫情以来多了一倍啊？就三亚多了一倍，而且我们今天有数据，其他的省市也是类似的情况，都出现了高度的饱和。就开滴滴这一块啊，我们来看啊，你看这个三亚市啊，实际上啊，不单只是三亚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根据这个官方报道啊，除了三亚市的网约车饱和以外啊，实际上深圳、东莞等城市啊，此前也发布过网约车市场的风险预警啊。另外，广州、南京、银川、太原、兰州等城市已经明确对网约车数量进行管控啊。我们来看这个具体的数量，它对每个人接到多少单都有数量啊。4月24号，深圳市交通运输管理部门发布了2023年第一季度深圳市啊，就这种一线大城市也混不下去，那其他地方更不用说了啊。本来市场比较大嘛，那你可以讲深圳市竞争比较激烈，但是其实这个是相辅相成啊。你不能讲说、哦、中国市场大，然后中国人很多，所以这应该来讲是成匹配。如果是一个正常社会，它应该是匹配的啊。这个跟你有十几亿人，跟一个亿人，其实应该来讲，这如果人均的这种消费力是相等的，应该是差不多的。你想，你有十几亿人，你有十几亿人的市场，但你又有十几亿人的竞争，对不对啊？你没不是说你十几亿人必然生意会比一个亿人的这个经济体好做，对吧？你同样也有十几个人来做生意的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说这个没有这样的道理啊，它是相辅相，按理来讲是相辅相成的啊。但是中国人均消费力低啊。啊，这个深圳市啊，运营动态和风险提示啊，发布了一个运营风险提示。你看啊，通告显示3月31号啊，深圳市核发了244101张啊这个驾驶员证，网约车驾驶有20多万开网约车的。一季度有运营接单记录的车共90571辆，其实20多万辆里面有很多这个根本没有运营啊，就只有9万多个正在做生意的。其中根据平台数据显示啊，深圳市日均接单10单以下，不含十单啊，也就10单以下的车辆是53755辆，也就是。有20多万个牌照发出去了，然后只有9万多个真在做，其他可能已经放弃了。算了，我这没法干，就是拿了个牌照，但做了2天，发现这玩意太不好做了，不做了。然后9万多个有接单的记录的网约车里面，占10单以下的。日均就是只能做10单以下的是53755辆，也就是大部分只能做10单以下。我操，中国大陆那最多是几十块人民币一单吧，所以算上油费，算上人工，
赚不了钱，肯定是赚不了钱。很多的呢，就是10块8块钱啊，走个短途的有一些，所以，绝大部分你看到9万多个有接单的车辆里面5万多个，那基本上赚不到钱。然后可能这些人他也没那么勤奋吧，啊，这真的就拼了命的在做的。日均接单10单以上的车辆36816辆啊，也就是近60%的车辆每天接单不足10单啊，只有3万多个人吧，我们只可以这样就这样理解吧，啊，比较宽容的理解是整个深圳市只有3万多个人真正儿八经能够开滴滴来养活自己，整个深圳2000多万人。只有3万多个人能真正儿八经开个车养活自己，还是深圳呢？还是中国数一数二的一线大城市，就只能养活3万多个出租车司机。你看，比如这拿来日本，这不可能，就一个东京都不可能这么一点点，东京的注册人口没有深圳那么多。所以，中国的人均消费能力，这个市场的含金量是很低的，啊，我这三番四强调这个，深圳交管部门啊，也是提醒当前行业运力和需求啊，已经是饱和啊，司机啊，全市网约车数量增加了2000多台啊，司机的接单量日益下降啊，这是深圳是明确说的啊，包括东莞市也是明确说了啊，司机接单量啊，东莞也说了日益下降，工作强度增加，近80%车辆每天接单不足10单啊，就东莞的情况比深圳还糟糕，东莞是80%都做不下去啊，深圳是60%啊，所以你看到一下了一个台阶更惨。深圳市交通管理运输部门啊，就提醒大家不要盲目进入网约车市场啊，就没有那么美好啊。1季度东莞就更离谱了啊，有1665辆网约车退出了运营，也就是有1600多辆他都已经放弃不干了啊，这是东莞的情况。还有温州啊，温州也发布过相关的数据，2022年温州市网约车啊服务质量测评结果和市场动态，也是说运力正趋于饱和，9000余名新增持证驾驶员没有实际上岗啊，就都是没有单可做啊，就放弃了。啊，车辆和驾驶员的进出情况反映我市网约车运力啊趋于饱和，大部分新增驾驶员对行业了解不深的情况下参加从业资格考试，这不可能。啊，专门去考了个试，那不可能不知道。而且网约车并不是一个非常新的东西，在中国大陆已经做了很多年了。啊，现在专门去考个试，他肯定是有这个需求。他肯定，他如果是相当兼职的来做啊，已经没有了。兼职来做的，20年前有，当时不需要考证，现在要考证，没有人专门考个证来做副业的，没有的。专门去考个证的，而且这个证还不是那么好考。你想好考，不至于一个深圳只能考出来这几万个，啊，没有那么好考。专门考了，他是全职在做的，全职在做。他这你看看，这深圳是有3万多个人，有5万多台车，他只能接到10单以下，也就证明这个生意很难做啊。但是他没办法，他继续做啊，这5万多个人继续做。收入不及预期啊，无法适应工作啊，退出网约车行业啊，还有是山东，你看山东济南啊，现在取得网约车从业资格的有35000多人啊，目前日均接单量，哦，全部啊，现在是全部啊，济南是全部日均接单量都不止10单。
也就整个济南百分百的所有的网约车日均接单量都不足十单，啊，也运力已经趋于饱和，那么大家卷呢、啊，大家就抢单呢、啊，所以看到为网上十台手机放在那里抢单，就这样抢单，有些你还要给平台开 VIP 啊，还要这个普通 VIP 还不行，还要黄金 VIP， 还要钻石 VIP， 才能够拿到好的单。搞成这样，平台可能稍微还能赚点钱，底层这种接单的基本上压根就赚不到钱。你看日本，我见到这个开出租车的很多就老头，都找不到人做，老头都做得了。你老头都能生存下去，也就不需要多内卷。那你们五六十岁他都能做下去，六七十岁他就做得下去，也就不需要太灵光的头脑，也不需要特别抢单啊，对吧？不需要这种东西，他就是很稳定的有生意做。这就是，所以就是中国现在真的是很麻烦啊。今天又看到啊，这个深圳市啊，九月份啊，你放宽路边摊让大家摆摊呢、啊，所以就是为了在六七月份更难呐、啊。六七月份那个1000多万大学生马上就要毕业了，所以中国现在是搞砸了。一个习近平，我这个所以之前的那个视频说，一个习近平，一个董明珠，都是一个德县。董明珠，全中国没有人纠正他。董明珠要是整个格力有一两个人能纠正他，哇，你这个不可能啊！开机这不看这个董明珠怎么可能啊？不至于搞出个格力手机一开机就董明珠那大脸，每天也晚上打开个手机，妈看看个黄片，谁知道一打开就董明珠，他妈这个我整个人都阳痿了，整个人都没有激情了，是吧？开玩笑，他妈我打开个手机一打开屏幕就是董明珠，他妈还准备看个黄片是吧？这个没想到一打开就董明珠，你这整个人心情都没了，谁买呀、啊、这个手机？要是有人劝他一句，在这个企业还有一点制衡，就不至于搞出这么个烂手机。中国要是有一个人真的能劝到习包子，真的还能制衡一下，不至于搞成今天这样。所以这都是很看到就是很类似的，有时候就是高度怀疑他也没有什么大旗，这纯粹就是搞砸，很可能就是这样啊。你怎么知道他一定有大旗的？他说不定就蠢的，就搞了半天就这么蠢。那当然，这个底下的人算了，对吧？我能混一天是一天，我打完工，我移民海外，我辞职走人，我赚够了钱搞定，我管你呢。说不定你这么专制，我都懒得劝你了，是吧？我算了，你爱咋咋的。说不定大家这个心态，董明珠也这样，习近平也这样，啊，现在整不可能，那么你还要多这啊称霸世界，什么什么里面的就业都保证不了，怎么还能称霸世界，还能统一台湾？不可能。台湾傻嘛？台湾那个再傻也不傻。是不是啊？就这个德行怎么跟你统一啊？还赚大钱？我不相信现在台湾还有人相信跟中国统一能赚大钱。就中国这个德行，现在台湾有人相信能不能跟中国统一能赚大钱？现在10年前可能这个话术是行得通的，什么韩国瑜啊什么，是吧？现在说出来都没人信呐、啊。跟中国能赚大钱谁信呢、啊、是不是啊？所以这个北京啊，我还有一个啊跟大家说啊，就是苹果，我们可以给苹果明确了，就是离开，就所以这些产业链再搬走，中国更差了。苹果怎么说啊？就5月5号啊，北京时间苹果公布了最新的财务报表，人家 iPhone 嘛、啊，收入啊又创了历史新高，其中中国是不行的
得益于印度、菲律宾、印度尼西亚、墨西哥等新兴市场对业绩的贡献，在印度、印尼、阿联酋，在土耳其销量翻倍，在印度是新德里开设了新的直营店，就所以这人家外面那是风景独好啊，中国所以就中国市场衰退呀、啊。库克明确说了，所以当时为什么库克来中国，这不是好消息，这证明了这个库克可能真在走了，中国真在做公关，最后的公关。这个库克在这个2023年财务报表业绩电话说明会上表示，过去三年供应链情况良好。尽管出现了新冠疫情和一些芯片短缺的问题，但是供应链弹性很好啊。苹果的供应链是全球化的。你看库克，你看开个业绩说明会，专门跟股东他是怎么说的？专门跟那个大批的投资者还有个基金经理人开业绩说明会的时候，他是怎么说的？专门就提的产业链，专门就说。苹果的供应链是全球化的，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仍会在各个地方进行投资和制造，寻找供应链优化的方法，还在优化。所以苹果是这个态度，富士康能不走吗？是吧？这富士康能不走吗？这不是太明显了。这富士康100多万就业全跑了，还有苹果，富士康只是苹果的九牛一毛，苹果就给了一点点订单啊，就养活整个富士康，还没算其他的了。苹果的 iPhone 的收入还在创历史新高，离开了中国啊，是中国离开了苹果，那什么都不是。一个特斯拉，一个苹果，把这些全部这些订单，还有这全部刨出，中国的那就渣都没有了。最新的消息还看到中国大陆又开始做核酸了，又开始做核酸了，真的。也几个城市5月4号，安徽泗县下午4点钟、3点钟开始做核酸。成都西部战区总医院率先开始了，所有工作人员每周做核酸。还有没有得搞啊？马上6、7月份，不知道怎么想的啊，是不是又想管起来了啊？又开始做核酸了。这个，哪怕他是真怕还是假怕，那都不是好消息。所以这个麻烦了啊！所以从方方面面来看，这都看不到头啊！那先说这么多吧，觉得有点一次点的内容，很想拜拜。